看来是，他说看来是什么？看来是抽屉上哪一个抽屉啊？是这个吗 ？Useless。哎，摕着物件在啥会？0606-1966，可以拿起来吗？笔记本更新了，看一下，我找到一张小纸片，上面有数字0606-1966。早安 ，KK9566，6067安安，你好。那我们就捡起妈妈的胖子走吧，爸爸。干他的手那个拿的姿势好像捡到脏东西有没有？就太高哎。叔叔叔叔，你要不要再跳？叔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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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不理我，好难过。亏我故意这么中二，你屌都不屌我。晚安晚安，那个 S I L V E R D I V A 晚安，爸爸。Go bug your mom, will you? I need to figure some things out. 爸爸不理我。Thanks, Lucius. Something's not right. I need to check this out.哎，0606-1966。Hello, sir. I was just wondering, have you any particular tasks for me today? Yeah, I forgot about that. 怎么用啊？哦，零六，然后1966。六六，赞！哦，哎呦，直接拿着纸哦，这么凶哦！但是没有纸张，当我的老师找不到东西的时候，会非常沮丧，这让他心智变得软弱。没有子弹，意思就是我需要找到子弹在哪里。子弹呢？I need ammo。一定在爸爸抽屉里，让我瞧瞧。找不到书就开枪自杀？问号。子弹，干，这是妈妈年轻的照片吗？怎么觉得她现在长得比较正，年轻的时候还比较丑啊？这爸爸有没有问题啊？啊，不是爸爸的问题，是爸爸眼力很好，挑了一个未来比较正的，这比较厉害，比较厉害，赞赞赞，聪明聪明。子弹在哪里呀？A25026074，晚安啦，拜拜。今天人好多 ，ALQK0310安安，人很多，有很多吗？还好吧。现在多少人 ？How much people 啊？有多少人在跟我一起中二乐？哦，干，怎么那么多人？看一个中二在表演，在看一个中二玩中二的小屁孩，有这么好看吗？看来大家都喜欢中二菜啊！果然这时代不一样。爸爸，爸爸，爸爸。What is it you do all day? Find something to occupy yourself. 哼 ，Don't worry, man. There's nothing that a little song won't fix. 那个怎么 Michael 在这里 ？Michael 这边干嘛 ？Will you? I need to figure some things out. 我要献枪喽！呼。
BASS520NN， 台湾人就是爱中二，赞！这主角会长大吗？应该是不会哦，感觉他应该就这辈子都是副德性的。啊，禁忌在哪里呀、啊？干！会不会有人把子弹藏在厕所？看一下，看一下，有没有在马桶里？看一下，看一下，有没有在垃圾桶里面？应该没有吧？有没有抽屉里？趁机告白是吧？子弹在办公室那里，我也觉得应该在爸爸房间呢、啊。What is it you do all day？ 这间没有的话，那我就要回到他那间去喽。看一下有没有在这里，爸爸的更衣间。爸爸的更衣间有一点卡卡的，有一点 Lady 卡卡。Nothing。就爸爸臭皮鞋，干香港脚，臭迷蒙。没有哎、欸，怎么办？亮枪哦！爸，你的手枪在哪？欸、不是，你的手枪在哪？你的对不起。子弹哦？难道真的在那房间吗？有点远哎、欸，底下的柜子，底下的柜子。哎、欸，哎、欸，空，哎哎，失望了一下。这边呢？嘿，哦，睡。哦，这个赞，这个赞。是不是有一个老师因为找不到课本就开枪自尽的八卦？来，我们看下去。哇，老师，我来喽 ！Mom, will you? I need to figure some things out.干肥宅安安，别吸毒哦！放心啊，我没有在吸毒啊，我很健康啊。老师，知道怎么给他？我看到不是 ，What the fuck？ 剧情都给开了，干！啊 ！Lucius， you scared me。哎呦，好烦哦！我要在妈妈面前，妈咪，不要走，妈咪 ，What's this？ 妈咪。What's this? Mr. Quinn is waiting for you in the classroom. Hurry along now. 你没看到我手上拿什么吗？会晃哦，你看会飘，呜呜呜。算了，那妈咪好无趣哦。看到儿子拿自己的内裤在那边晃，居然不为所动，真的不容易。06191966666。我就说了，就是我杀人坦荡荡，我是鲁修斯。哦，你还在骗呢，轩哥，麦克佩南哦，这招玩久了就不好玩了哦。我杀人单杠荡单杠。在哪里呀、啊？啊，不对，先去爸爸的房间拿枪。Hello, Lucius. I left some important papers on my nights. Thanks, Lucius. 06061966。Need to check this out. 嘿嘿，一二三四五，零六零六。
19 sir. I was just wondering, have you any particular tasks for me today? 66 OK. Yeah, I forgot about that. Could you give me a minute? I just need to find something first. No problem, sir. 你第23135 4 7次来，你根本只是复制我的浏览人数吧？你在骗人！你不能在有人看到你的时候做这个。后来关起来，不要偷看了。你在偷看什么啦？干，怎么会就直接把老师做掉？真的是。What is it you do all day？ 难以想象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欸，那个教室在哪？哦，对，今天大家第一次来。Where have you been, Lucius? I've been waiting for you. Let's start our lessons. Okay, Lucius.From these three cards, pick the one you think is the correct answer. How much is one plus one plus one? Very good, Lucius. How much is one plus two minus two? Very good, Lucius. 再来 How much is six minus four plus seven minus four?好，数学很好，不用担心了。哈哈，怎么丢了？一。No, that is not correct. 阿干不是是二。Good. Now our next subject is biology. Do you have your biology book with you? This is not a biology book. Let me see if I can find one for you.然后把枪放在哪里呢？哦，枪放在这里哦，不能再把它做掉了，那真的很尴尬。用你的念力。我找不到课本，这叫我该怎么教学？太难过了，身为一个老师，我真是太失格了，我受不了了，我没办法继续当老师了，我真的受不了了，啊，就让我这么去了吧，我不当老师。Things just kept deteriorating. The boy's tutor killed himself. Everything should have been clear by now, but something was obscuring the truth. The gun he used belonged to Charles Wagner. But at the time of the shooting, Wagner was talking to his chauffeur in a different room. The gun was kept in a safe in Wagner's office and not even loaded. It baffles me how the teacher could have gotten to it. It made me think. He could have blackmailed the driver and arranged this whole thing.But it was all just speculation. The mansion was in complete disorder. Mrs. Wagner was clearly suffering and in a fragile state. Some of the people I interviewed told me they had heard her talking to herself and laughing without any reason. Who could blame her? Especially after what happened next. It would have taken a genie to pull this one off. We did manage to discover that Uncle Tom's little film bin.Had another purpose. 那把叫做左轮手枪，玩过2050的都知道，左轮手枪是威力十足的枪啊。Mr. Wagner was now completely convinced that somehow 一枪倒一个 was cursed. It all seemed very far-fetched at the time. 爱偷窥的汤姆，这几天爸爸都没有来找我啊，那个头上长角的爸爸。
又是一样听不懂在讲什么屁话。到外面去哦，真的假的？哟！看两台好挣扎，没关系啊，你在看另哪一台？跟我分享一下嘛，另外一台。你好，亲爱的，我看一下，苏珊，她负责洗衣服的事情。Hi, Lucius. Hello, darling. 她负责洗衣服的事情，那所以呢？三啥金来打？六探台，那就去看六探台吧。相信那边 LNG Workshop 是比较刺激的，惊险刺激又好玩。这边只有中二的黑仔熊啊。不去密室看爷爷烂掉吗？其实我刚刚想到，只是我忘记了。哎呀，这跟这关就有点尴尬了，什么鬼东西都没有、欸。哟，爷爷，对哈，我先去看爷爷的 buddy。爷爷，我来了。你比较喜欢看中二的人玩游戏哦，你这品味有点特殊哦，厉害厉害厉害，不容易不容易。去看一下爷爷的尸体，能不能看、啊、？Open。来去撸一场。哎呦！不对啊，这是记者的那个尸体。那爷爷根本就没有腐烂啊！干，都过多久了？这游戏不科学啊！六探那边笑翻了。干，我讲到六探那边，我就觉得那个鸟屎真的太厉害了。无人能挡的威力啊，太强了。他只要一句看屁啊乡巴佬，我就输了。难道要去他的房间吗？去苏珊的房间看看。那个楼梯在哪里啊？我忘记了、欸。楼梯呢？楼梯在哪里？妈咪，楼梯呢 ？I'm sorry, Lucius, darling.I was just thinking about how lucky we all are. How lucky we are. 我忘记了，那个在哪里啊？好，这就告诉我们哦，以后房子不要买那么大哦，盖那么大干嘛？连条路都找不到，这有个屁用？你看，你看，又在迷路啦！这什么鸟设计啊？好啊，还是找不到啊。找到了，就是这个楼梯。那他们的工作人员的，我们去苏珊的房间瞧瞧。哦，红红的胖子，可不可以捡那血啊？不行。真捡？为什么这个游戏就一定要捡胖子呢？因为胖子的味道比较重嘛。获得新物品 ，What's this？ 耳环。
you. 啊，这啥？这啥？这不能拿吗？啊，安安，Rona， Rona， Ronald， 这怎么念啊 ？Ronald Chen， 知道吗？因为开放平民 PK 破甲舰，所以聚集了1000哦，很厉害啊！平民开放破甲舰，你们想得到这个梗吗？我真的想不到哎、欸，破甲舰真的有点厉害。这是他的房间吗 ？What？ 操咪摸，没跟贴了，这没什么屁用。不能拿，不能拿，没什么屁用。我来检查一下你们的房间里有些什么屁东西啊！哦哦 ！Hi Lucius！ 哦哦哦哦哦！你现在干嘛？你现在干嘛？你要当着我的面脱了吗？哎，这里有一卷是什么？嗯，哎，他去哪了？哦，这个拿给他，不知道他会有什么反应哦。哟，这给你。Hello, darling。哎，没屁用 ，fuck。哎，这又是什么？一卷磁带。这先把它翻过来。翻不过来，翻不过来，算了。干，这间房间里都是这个，好可怕、哦。手够不到，算了。先找到汤姆，汤姆是哪一个、啊、？WI00522882， 安安，又是胖子。干，这游戏有问题吧？为什么到处都有胖子可以捡啊？这简直是太那个太太舒服了。Hi Lucius， 你的胖子吗 ？Hello darling， 这是什么游戏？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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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游戏？我忘了。I'm sorry。地图有显示录吗？没有 ，nothing。叫鲁西乌斯，我看见哦，这边有 L U C I U S， 就是这个游戏的名称，没了。可以看吗？然后，这谁的房间啊？丹博拉泰哥。Oops！ 啊！是不是有人房间有人的那个可以想办法看一下那一个？那个是不是要拿出来看一下是干嘛的？又是胖子，可以放录音带。我在想啊，录音带一卷磁带在哪里看啊？这游戏叫破甲舰，破你个头啊！破！你是脑袋摔着了是吧？嗨 ，Lucius。这游戏叫破胖子舰。我记得那个谁啊，有一个叔叔旁边有一个放 A 片的房间，哦，就这里，看看这里能不能用。上面这几根是
是拿来做什么的呢？我实在是无法想象这几个东西可以拿来做什么。Do something. Do what? 哎，不行啊，录音都要放到拿到哪里可以放啊？录音带哦，那棒子可以拿来刷牙，新玩法哎！看这边有没有办法可以用。Do something for fun. 啊，找不到啊，收音机在哪里啊？收音机在哪里？绝对难不倒你。哦，哦。哦，会脑溢血！天哪，我的头壳淡薄疼疼。我可以开始请求大大支援了吗？我需要知道录音机在哪里啊？这样子这地图 map 有点大，真的是要找到脑溢血。He's just crazy, just crazy. We even have a crucifix in the bathroom. 有点钝没有关系啊，今天都很钝啊，而且我的电脑 CPU 有点不给力啊。你们在晕 3D 真的假的？看人家玩也可以晕 3D 哦，你们是说真的吗 ？Hello, darling.真的假的？那个不是真的要用的、哦。啊！笑月，笑月，笑笑笑月。耳环是给妈咪是吗？我给妈咪看看。妈妈，笔记本哦，他就只有写这样啊。他负责塞沙塞口塞来口塞来沙。妈咪在哪里？妈咪不是要晃来晃去吗？延迟300 ms 哦，我就说了，我现在 CPU 已经是那个了呢，100%了呢，满了呢，我的 CPU 已经满慢出来了。弄坏洗衣机啊、哦！我来试看麦，能不能给它冲个派？Y88557NN
妈咪，我找到了。哦，什么？那个耳环？那个耳环居然不是主线任务？糟糕了！所以到现在我还没找到任何主线相关的道具啊。这该怎么办？主线，我的主线呢？这什么啊？这人的头吗？谁会把这个当装饰品啊？也太恶心了吧！洗衣机，去洗衣机那去洗衣间那里就可以了吗？在那边找素材就好了吗？是这样子的意思吗？看着立马冲过去。Hello, darling. Hello, darling. 没有，我刚刚试过了，没有屁用。CPU 还是一样爆表啊，就是简而言之，就是 CPU 太弱的关系。看一下我饼加汤 kill 起来吧。Nothing. 对啊，就是没有用啊！我刚刚用试过了 ，CPU 还是98%、100%。跳进去！哦，哎，这个呢？奇怪吗？不能用欸。嘿，哎，丢不进去，再一次，嘿，哦，哦。Can you hear that? I think there's something wrong with the washer again.他来了。Oh, the washer is broken again. Well, my shift is over, so it is off to the shop. 我成功地弄坏洗衣机了，苏珊再也没有办法洗衣服了。他说他要去洗澡。可。要熬夜画图了，别难过啊。那个作业赶完之前，这是难免的。感觉快破关了嘛，就干脆一路玩到破关嘛。安内干好不？我还以为你要上楼去，居然来个急转弯。Hi, Lucius. 啊哈，对不起。哎，不对啊，他不可能在这边洗澡啊！那边洗衣间不在这里啊，洗衣间在哪里啊？哎，洗衣间在哪？这边吗？
欸，他去哪里洗澡啊？欸，洗澡在有没有注意妈咪说过什么？让我瞧瞧妈咪。他说卫生间里甚至有十字架。问题是哪一间厕所啊？这游戏好多间厕所啊！我光是要逛完他家一圈，就逛到天荒地老。厕所来哒，上二楼，好，我马上上去 ，Go。哦，有一间厕所。就是如果是放满十字架了，就是他在用的那一间就对了，是不是这间呢？是。浴室里面的十字架影响我的力量，我转动了它，现在疏散这样去那间浴室洗澡。OK, no problem。欸，莫非这个可以打开吧？哦。欸，听说这个桥段会那个I'm sorry, 想看的只好自己去捡游戏来玩啦。真的没有办法，不行啊，那个对，想看哦，那没办法啦，我自己独享。好，我用语音。哦，苏珊进厕所，现在苏珊进厕所，不是苏，对，苏珊进厕所了。欸，他进厕所，然后我就被赶出房间了，这不可能，那这不科学啊！哦，又可以再进去重新看一次。苏珊现在正在泡澡中，对，那他在泡澡中，我看看能做些什么呢？哇，有漏毛！有漏毛！算是他在泡澡的时候，然后就那个桌上有一台吹风机，然后你就把那台吹风机用念力把它丢到水里。苏珊就在裸体露毛泡澡的状态下被电死了，就这样。Although my gut is telling me something else. Just do what you have to do. I honestly believe we've been cursed, and nothing can stop this.I hadn't ruled that out either. I asked the parish priest to come and offer counsel. So you told them to come here. My father reacted quite badly. We need to find your father, Mr. Wayne. 对，他是在浴缸里被触电电死的。他被电死的时候还喷出了浴缸，腿大开。I don't know how much longer I can keep the feds off this. They're asking me questions about a reporter who went missing. He was investigating your family when it happened.哦，对，你们要看的去网络上找第十三章，应该会有，一定会有。1973年6月6日，香水过敏。为什么每次你睡醒的时候到地震一下？你在震什么啦？到底破关了没啊？怎么有点比我想象还要长啊？我不啰嗦，我什么东西在你下令的时候，我低声遵令。
快二十哦，所以我现在离破关其实还有一段距离就对了。好了，我知道这次要杀那个黑鬼东了。噔噔！哎，结果不是黑鬼东，是要先杀这个司机大大。什么东西有关键字？花关键字什么？Oh, hi, Lucius. If you have some spare time, you can search for my band's cassette. I would, but I have to wait until your father. 哎，我已经找到了，给你。You know, time passes a lot faster with music. Ah, after all we've been through.Isn't it nice to just relax and listen to some great music? 苏珊 GG 了，Michael， 他加大了音乐的声音，我需要想办法把威尔引开车库。Listen. Hello, son. 要把他引开车库。哎，等一下，等一下，我调一下聊天室，它的那个视窗有一点变形了。干，怎么变得这么长啊？等一下，我重拉一下，那个变形了。哎，频道在哪？频道。啊！为什么我的布拉克贝尔变成粉红色了？好恶心啊！刚贴那个连结造成我的聊天室突然急速变形了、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载入中聊天，载入好久、哦，这哦，欢迎来到聊天室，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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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赞赞赞！这样应该不会太小吧？好。那我们就要把它引出去哦，那就是让外面的一些鬼东西坏掉啊。那什么？扎克0501，晚安，祝你好梦。You know, time passes a lot faster with music.要怎么把它引出去呢？去外面搞破坏吗？其实应该了不起就剩三个人嘛，解决掉就差不多破关了。他不可能还有节外生枝吧？啊，我知道了，再来一次。Yo。我突然开始想念肥宅熊成名之前了。我成名之前。Hey there, little dude. 然后。Listen. 新物品这什么啊？油漆，哎，油漆稀释剂，人肯定不能喝。他现在单独一个人在车库里，现在是可能是对付他的好时机。然后现在要怎么对付他？哎，这什么？干抹布跟它融合，哎，成了稀释的干抹布。然后从正面，哦，放在旁边。啊哈，啊哈，啊哈 ，OK，OK， 啊 ，OK，OK，OK。You know, time passes a lot faster with music.然后现在要干嘛？现在难道是要让他觉得操咪猫，然后他不得不闻那一块吗？还不简单，我放个屁就好了，不，赶快去闻。
两位赶快去用口袋 遮嘴巴。弄坏空调，哦吼，哦吼 ，OK， I'm try， I'm try。Hello, son. Hello.不能用，帮我。哎，好水，帮我关掉。OK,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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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d. 请问只有我看会 lag 吗？没有，应该还蛮多人 lag。这边可能在场200多个人都非常 lag。You know, time passes a lot faster. 哎，其实也不用啊，我直接叫他去用那个不就好了 ？Yo, man！ 我成功的在一块破布上撒上了一点游戏世界冰浪，弄晕了他。我先把想我需要做点创新的行动。我还以为他的头就这样断掉了，吓我一跳。做点创新的行动，例如说，这样吗？定他吗？不行。那现在要做些什么呢？开车路过他的头吗？这可以看欸，什么？哦，哪里？啊死！啊，我知道，他就这样一直兜在家，然后又没有空调，然后就是被二氧化碳缺氧，叽叽。Yeah! 然后我们的小屁孩不会GG啊，这不科学啊。No, sir. I didn't see anything. I was in the other room trying to fix the washer. When I came back, the car was running and he was lying on the floor. Let me get this straight. You were in the next room and didn't hear the car starting by itself. No, sir. I didn't hear anything over the music. I know how it sounds, but I swear, I'm telling you the truth. Yeah, right.Well, you can explain that to the judge. I'm gonna go get the deputy here. So this is just to make sure you don't go do anything stupid. All right, 换人了，马上就换一个人，黑人必须死啊。他被靠在架子上，我需要在警察回来前赶快行动。然后我能感觉到力量越来越强，就算他看到我的真身也无所谓的事情了。所以，哦，我看到了。等一下了，不要那么急的放烟火了。先把那个给倒下来。烧得更黑了，他从黑炭，他从黑巧克力变黑炭了。
哎，他是时候要把他们两个做掉了吗？哎呦，那小刚呢 ？I left the room for like 5 seconds. Holy shit! Is that Will? I just had coffee with him this morning. I can't take much more of this. We need to leave this godforsaken place. We are not going anywhere. Call the paramedics and let them know we have another body here. Five 秒钟，我最喜欢诚实的警察。这游戏会被禁哦！这游戏已经表明已经是18禁了。那我觉得很多，应该蛮多地方会禁的哦，真的。因为他那个太黑暗了，有些国家会禁止卖这种游戏。We should leave now. I'm not staying a minute longer inside this house. 但是台湾基本上没有一款游戏会被禁。Nancy, I need you to be calm. I've called the priest for help. If they can't, no one can.You can't still seriously believe that a 7-year-old boy could be behind this. That's what I'm going to find out. In the meantime, stay away from Lucius. Listen, Charles, I'm going to wait for you in the garden with our son. If you don't show up, then we will leave without you. That thing is not our son, and I'm going to prove it to you. 其实我觉得他们那边很酷啊，他们也有自己做的英雄联盟，大陆版的英雄联盟，真的超鸟的。美国精神分裂病人。哎，最后一个，我的母亲，她总算要杀了妈妈。最后一个，这一格一定是爸爸。我那所谓的父亲开始找我的麻烦，他和我的母亲吵了一架，而现在他坐在花园里面，而我的父亲。想要找到我的，哎，想要找我的茶。抱歉了，妈妈，轮到你了。那现在要怎么弄掉它呢？笔记本更新了，看一下。那个室外的小屋里面有着各种有用的东西，里面的灯坏掉了，而且。看起来小屋没有通电，我需要修好它，插上去。小屋好像没有电。哎，小顺要睡觉了，我看一下。哎，小顺晚安了，拜拜，祝你好梦。然后看一下哦。哎，他已经插上了，然后呢？然后再来是要把这个，哎，收起来，收起来，收起来，不是这样搞，不是这样搞，这样误会大了。啊！你捏我，好难过！你居然捏我，我要哭喽！哎呦，干！这两个还在这里耶！他说这里有电箱 ，Where？ 老爸那里哦，老爸那里我已经略有耳闻了，听说老爸那里难道不行？不用到老爸那里啊，我怎么有一种看起来已经快卡关的感觉了，原因不明。
这是什么游戏 ？Lucius, Lucius， 这个就是游戏名称。好，好啦，现在就这样啊。好啊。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安静啊？让我有点恐惧。骗人，哪有？妈咪看着我。没关系啊，我已经习惯了，就是常常发生这种事情。Don't worry， 我不会因为这种小事情怎样的。他说“没电”，他不是说“没电”吗？看一下那个线牵到哪里了，线牵牵牵牵牵牵到哪里去？牵到哪里去？牵到这里就不见啦！草之白，草之白啊！不是杀完妈妈和爸爸之后就结局了吗？还没吗？解决掉妈妈跟爸爸之后还没吗？不可能不破关不睡觉我明天今天上班到快九点多才回家，明天早上九点又有班上到晚快晚上到晚上才要回家，不睡觉会叽叽啊！警察也要干掉哦。花花晚安啦，拜拜。啊，可是我想看结局我想看结局，拜托，拜托。我可以自愿被捏到，直接捏到破关吗？这样会不会太鸡掰？我现在只想看他到最后到底会怎样啊，什么？还有这么多？好吧，那把妈妈做掉就好了。然后后面好像有点太多啊。车库找总电源开关，我一直在找啊，我从刚刚就一直在找啊。总电源开关，你在哪里？在哪里？你到底在哪里？在。哪里？在哪里？哪哪哪里里？哦！我 I'm sure he has something about it somewhere. Where is that old fool anyway? Yo, man. I'm missing something here. Oh, oh my God! You scared the shit out of me. I was just looking for a bottle of wine here. 你骗人！你屎都喷出来了，让我检查你的内裤。啊，我刚刚经过了。这个吗？这不是什么火什么鬼的 ？Fire something。旁边这么多按钮，我刚刚看到这个，难道要对的那么准吗？哎，怎么有一个不见了？这个空的哎，所以是掉了，掉到哪里去了？哦，
意思我现在要找出来那个鬼玩意儿掉到哪里去了吗？保险丝，干这么小的东西，叫我去哪里找啊？哎呦，保险丝，包包保险丝。在哪里？在哪里？在哪里？保险丝 ？What the fuck？铁门里面，我，哇，我 Q， 说不定在高处，说不定在高处，高处，很高的高处，哎，这可以开，哎，这我刚好进来吗？安安几点开台啊？大概十点多的时候开台了吧。啊啊啊啊啊啊！哦，不在这里哦，安安阿啾安安，不在这里，在。在，安安 ，Candy 95885，安安，我爱你，安安，我不爱你。这打不开呀！Magic Melody， 安安，你爱我。我好开心，在哪里？啊！恰呀！啊！我丢死你们！啊！林这个人，林干个是人啊！上衣被买哦，在这里吗？在这里吗？是在这个房间吗 ？Talk to me， 是在这个房间吗？真的是这个房间吗？哎，很吓鬼啊！不是啊，哎呀，啊猴子哦，猴子你爱我，我知道把你变掉了，我讨厌啊。
保险丝，保险丝，乖，快出来，乖乖，不要躲喽，你再躲我毙命喽。我要拉远距离，也许这样就看得到了。安安 QAZ 96523，请问保险丝在哪里？不是在这个房间。什么？那我这边转那么久，到底是为了什么？尿个屁啊！我都快尿失，我都快尿失禁了。下面吧。哇！噔噔噔噔噔啊，在九窑里面。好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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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在妈妈衣服里，她的胸罩里吗？没有，没有，到底在哪里？哎、欸！哦，这么小的玩意儿，最好是找得到，干什么？就他妈的干！哦，超不起眼呢，这有点太过分了。现在小屋应该通电了，我可以在里面启动一些机器了。Go go go go！ 老爸知道你的秘密了，为什么老爸知道你的秘密了？好，然后呢？是 Deuce 妈妈吗？还是从背后 Deuce 他？丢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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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丢啊！因为发现那个密室，哎，老爸刚刚发现了吗？那这个要干嘛？老爸发现了啊！让老爸杀老妈，老妈杀老爸，老爸杀妈妈，妈妈杀爸爸。啊啊啊啊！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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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好，查尔斯可能已经找到那些尸体，那确实让他的精神变得更加脆弱。在他抵抗我的力量之前，我就一次机会干这件事情。好，是时候啊，爸爸，是时候了。德玛西亚，啊哈哈，德玛。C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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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 ，C 呀。
boss! Lao Teng啊, 爸爸瞬间被逮捕了。 What have I done? No, no, this can't be! I swear, it wasn't me! It was the boy! He's the Antichrist! We saw the whole thing. It's over now. You're under arrest. Get your hands off me! Oh, God. Stay with the kid. I'll go after him. I'll call for backup. He eluded us, somehow, until we finally caught him in the act. All the signs of his deteriorating mental state had been there all along. I remember watching him pull the trigger on that nail gun. It felt like time was slowing down as the nail went through her skull, ripping pieces of her brain with it onto the lawn. Her body fell to the ground like a lifeless ragdoll, and all the questions, the mysteries, the suspicions were put to rest. Charles Wagner killed her right in front of our eyes, and when we tried to apprehend him, he managed to escape. I told the deputy to take care of the kid, who witnessed the whole horrible event. 如果我看攻略破的话，最后很快吧，应该很快就破完了吧？应该不用20分钟以内就可以破完了吧？ I tried to notify the deputy. There was a chance Wagner would double back to the mansion, but there was no answer. When I finally arrived, the worst had already happened. All units, secure the perimeter. We have a suspect in flight. Charles Wagner, Caucasian, early 40s. Proceed with caution. Suspect may be. 最后一关了。 Yeah, that Charles Wagner. Try to get a child psychologist in here too. We got a kid here who's just seen some pretty serious stuff. Okay, son. There's nothing to be afraid of. 烂天给我了。 Just try to relax if you can. 等。 你们觉得我应该，你们想要看结局，还是你们想要直接看结局吗？想要冲结局吗？冲结局哦。 到底？Hey there, boy. Don't do drugs. 掉光光了怎么办？ 引去打十字架，可是掉光了，掉光光了，哎，没了，怎么办？掉光光了，哎，没了，掉光光了，掉光光了，哈哈哈。
鸡鸡啊，还有一个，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啊、哦，好慢哦。警卫，你行不行啊？干，好烂哦！这个胖警察，机车，再来哦！你在打哪里啦？我的，走开了，阿肥，阿肥，阿肥！阿肥，你走开，我不能用念力了啦！我的发啊啊啊 ！Goodbye。All units secure the perimeter. We have a suspect in flight, Charles Wagner, Caucasian. 再次，再次。Proceed with caution. Suspect may be armed and dangerous. Yeah, that Charles Wagner. Try to get a child psychologist. 他不理我，你跟我讲电话，你这个臭肥肥！敢看攻略都破不了，这到底是什么屁游戏啊？There's nothing to be afraid of anymore. Just try. 你是不干哦？呀，大哥，你行不行啊？不对啊，这样我那个根本就不够啊！这边哦，我都放在这里喽。啊，碎。Nice shot！ 在，要不要移动大的头像？可以移动大的吗 ？Oh three！ 丢。然后我看一下，然后，好。电源开关在哪里？是这个吗 ？Ouch！ 这个时候慢动作的意思是。到底会不会？到底会不会？啊！哎呀，肥宅居然扭过！扭安安！室内哦！修罗丸，拜拜！干，这年头的那个。有这么力吗？那个电风扇有这么力吗？怎么可能？这真的是越来越不科学了，这个游戏。然后呢？哇，烧起来了！开始玩射击游戏了。
有蚊子，有蚊子，有蚊子，讨厌，鸭蛋。讨厌啊，反正有蚊子在攻击我啊。哦吼吼吼吼哦，整个拢烧起来，要烧骨的。教宗居然刚好来了，搞到真相哎，骗人呐、啊！这不科学。安安 P 叉二六六安安，还有狼安安。哦，水哦！啊啊啊啊！怎么被秒杀了？干好烂哦！就是看，怎么被秒杀了？啊！又被制服了，好烂啊！好强啊！教宗好强啊！看我的攻击！哎，教宗怎么可以一直躲？教宗怎么可以一直躲？教宗一直躲，教宗一直躲，教宗，你不是老人吗？你怎么那么灵敏？你这……等一下，这有点强啊，有点强啊，这个有点厉害，有点厉害，我可以拿 AK47 嘛？我觉得拿 AK47 比较强啊，这教宗有点给力啊。啊！迪玛西亚！啊！我赢了，教宗去了，剩下这个是。那你什么 ？What the fuck？ What the fuck？这不公平，这不公平啊！西内，西内，西内，不要过！你们都可以神走位，你们为什么可以神走位？我要艾希的放风筝技能，哇，中了一发，呀呀呀呀呀！不要神走位干，不要不要不要啊！啊啊啊！啊！让我再一次。骗人！为什么你们都可以这样直接穿过来？这游戏有 bug， 有问题！这游戏不公平啊！
送你一发大发了，炸死你们！是呢。哦，你怎么冲过来？等一下，你不是被我击退？哦哟！哎呀！为什么你们都可以神穿越？这没有道理，你懂吗？这没有道理啦！下！你们不要这样子对我，拜托！你们可以不要用十字架钢我吗？我快被你们钢爆了，我的菊花都快变成十字架了！解决你们，丢死你们，丢死你们！走开！你这个小的冒牌神父，再一次丢死你，丢死你！丢死你！丢丢丢丢！哦！怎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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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丢！丢！丢！嘿！嘿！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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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胁迫个屁！啊！不是吧！哇！滚你老二！滚你老二！滚你个二！滚你个二！滚出你个屌！滚出你个屌啊！你还是吃屎去吧你们！为什么你们都可以神走位？这游戏有 bug 吧？等一下，为什么我喷火了，你可以穿过火焰？为什么？这到底是为什么？你们是有带女妖护符吗？你们有出女妖对不对？不要骗我了。你看神父又开闪现加鬼步了，你看你看这两个神父轮流干我啊，你们在轮流干我啊，你们好意思啊啊！为什么你又可以闪现过来了？不甘心如啊！看来我不是玩伊泽瑞尔的料啊！我要退了，我不管，我要退到最远的地方。不要赶我，走开！再看你再绕过来，你要不要脸呢、啊？你们两个神父，看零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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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零。
哎，你们啊啊啊，屁嘞！走开！你们两个刚爆人的，卡住了，卡住了，卡干干啊啊啊啊！为什么你们两个神走位？这没有道理，让开！啊，你怎么突然站起来了？西内啊！啊！为什么你们又走过去了？为什么你们又刚好闪过去了？为什么？这到底是为什么？不要，不要过来！不要！为什么就是会有一只可以穿过火焰？到底是为什么？啊啊啊啊啊！丢！先给你们，你看又来了，又来了，又来了，又在神走位。为什么又在神走位了？为什么呢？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啊！丢！你看又来啦，你们又在那边神走位啦。好啊，现在都这样啊。干，有神父怎么这么强的八卦啊？走开，不要追我，你们这群。The power of Christ compels you. 啊！你怎么在我后面？让开，让开，让开，让开！又卡住了，又卡住了，卡你老二！去死，神父！呀！赶快看过来，赶快看过来，看他怎么这样。对，引老爹到青岛的那根柱子下面，然后放火烧他，然后老爹念我的时候，再用意念将柱子落下完成。OK， 没问题，我记住了。哇！干，老爸神走位骗人呢、啊。
银老爹到，银老爹到，请前那根柱子地下放火烧他。干嘛？老爸男朋友去晒我吗？倾斜的柱子。走开啦，爸爸！爸爸呢？哦，好难啊！爸爸，不要射我！他是什么？他是什么？爸爸在灭火的时候，然后用什么？爸爸在灭火的时候用什么？用意念把那个砸下来吗？啊，我知道了，我知道了。为什么不能用？哎，不是这样子吗？不是这样子吗？还是我的位置放得不好？不行了，不行了，不行了！不行了，不行了，不行了！哦，会没抹 哦，还有这件事情。呀，是呢！专业灭火30年，无愧天下人。门外那个是警察，就是那个探员，侦探员。
然后呢，这个到底跑完会不会有啊？这个字幕跑完会不会有？而且我觉得这字幕怪怪的，这字幕其实可能是因为翻译组的关系吧，因为这字幕乱七八糟的。但是这结局就这样吗？能不能那个叫什么？能不能来点一点结局啊？就是哇，路西法征服了世界，就这样也好啊！你就这样走出来就跑字幕了，真的是那个嗯。这游戏有一点那个叫什么、啊？那叫雷声大雨点小嘛？还是要怎么形容呢？就是乍看之下好像非常的有趣啊，但是实际玩下去之后，就是自由度有一点太高了，然后高到就是你会完全毫无头绪，不知道要干什么。没有没有，你们提示的话，真的自己要玩到破关，就是你在升个名告归你，然后再来就是结尾实在是太那个，太，唉，太那个了。然后你们也看到了，他游戏里面有出现非常多的技能，但是实际上真的有在用的技能。也没有再用几个技能啊，都是他一定要用的时候，就是可能某些紧要关头才用。平常其实一些暗杀都没什么那个，对，反正就是虚胖的一款游戏啊。想知道 IGN 到底评分多少游戏？可以有没有观众知道的、啊？来分享一下，我是觉得烂透了。对啊，扳手它还不是只有一个哦，它扳手分三只的 size 都不一样哦。还有动画吗？我在等啊。哎，现在是这样吗？没了吗？有隐藏要素、喔，真的假的？画面真的还有在后退吗？好缓慢的、啊，还在后退。谁都别想惹小屁孩，谁都他妈别想惹小屁孩。鲁修斯神器脚踏车收集图文攻略，那是啥小啊？里头小小红豆安安，大红豆已经来了。按 ESC 哦，你完成了游戏，感谢你玩我们的游戏，超灵老。
怎么？感谢你玩我们的游戏。这该，请问这是什么游戏哦？把你笨掉你就知道。知道。好，按关闭看看。哦，他出现了，退到最远是什么样子？哎呀，有什么吗？额外内容有哎、欸。额外内容是什么？敌人4，得分0，高分100。哦，好无聊、哦，这什么烂游戏？哦。额外内容章节2。啊？什么章节2是一样的东西？哦。天哪，这个游戏在这么啊，好吧，我就是呢，哦，天哪，怎么会有一款这么唉，就是那个唉，那个反正任何想要玩这款游戏的朋友们，就是良心建议你们，就是去看看，看人家玩就好，去看攻略影片就好，就是对，不要这样子，就是前面感觉很好玩，玩到后面你就会唉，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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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唉，那个额外内容到底是什么？
黑 YouTube 的频道弄完了没？还没，还没。这个周末才有空，还没弄吧？因为周末想开台啊。对啊，开台的话就等于没有时间去弄那个弄 YouTube 的频道。不要这样，你还在当喽？拜托你删掉好吗？怒删，请怒删掉好吗？你就按停止下载，按停止下载之后，然后你再点那个删除，英文念作 delete。好，请把它删掉，千万不要安装，拜托，你真的会不要这样子，拜托，拜托，拜托，求求你，真的算我求你了，不要安装，拜托。玩这个游戏比玩酷酷的恐惧还要恼一些。然后我想一下还有什么事情啊？被这样子一搞，我都觉得我。头该被扁起啊！这是真的，怎么会有人讲得出这一款游戏呢？这款游戏真的是有发售吗？真的有点好奇、欸，会不会感觉？其实我觉得那不太像是正式的游戏，感觉像是那种，那个叫什么、啊？像是业余玩家业余做出来的游戏，真的不像官方作品，有这么那个吗？苏珊的毛好看吗？就一撮黑毛啊，对。Steam 有哦，真的、哦，好吧，那个，唉。糟糕啦，就希望 Steam 上面不要有太多可怜的孩子花了新台币买了一款，玩完之后你只会人生充满无限悲剧，一点成就感都没有的游戏，一点成就感都没有的游戏，再强调第三次，这是一点成就感都没有，成就感零的游戏。好了，就是现在时间已经快三点整了，大概在六个小时后。五个小时后我就要起床去上班啦。那，其实这游戏能够上市还蛮意外的一点是，因为我有考虑过一个问题，就是触犯到宗教的东西，就是这一类型的游戏，其实都算很危险，能不能上？对啊，那他居然明目张胆的一款游戏有把神父烧死的场景，这款游戏能上，我真的觉得算还蛮了不起的了。对，好了，不管我不想再提这款游戏，就是一个字烂。啊，太难过了，好哀伤。请用五个字以内来表达我的心情哦，就是这五个字，我用打字的打出来。哈哈，干，有人知道哎，干要制作公司的网站，看来要关了。还是关一关好了，居然想得出这种鸡巴鸟游戏，真的也不容易。肥宅熊的人生就在这里画下了一个污点，太难过了。没想到有这么一天，我也会玩一款游戏，感觉像画下了污点。那我安安 Light Frost 01我已经破关了，对，那就是我现在手头上的游戏清单啊，我跟你们讲一下好了。我看一下哦，我现在手头上有的游戏清单就是即将可以拿来准备要拿来实况的游戏。那电脑上面的话 ，PC 平台上面的话，就是有那个最近我们现在那个怎么念啊 ？Saki Cat 嘛，就那个 SAKICAT 校乐的汉化小组所汉化出来的新作品，叫《魔女之屋》嘛，对不对？《魔女之屋》
那个是其中一个，然后另外一款就是我之前一直讲过的波斯王子的 DOS 版第二代影子与火，这是我目前的那个，这是我目前的电脑上面的游戏清，又就是准备拿来实况的清单。那 PS3 上面的话，对 PS3 上面的话，除了《恶灵古堡六》，我杰克篇跟 Ada 篇还没玩到，这两个我还没玩到。其实最近也没有空，没什么空开 PS3。这个其实我觉得说，哦对，最近蛮多开的实况。当然啦、啊，就是笑月他们汉化的作品都是汉化成功之后，很快都也算游戏挑的好吧。他们汉化的作品都还蛮多人会拿来实况的，就是还蛮厉害的。然后汉化出来的作品品质都还不错，也没什么比较，没什么 bug， 就是鼓励鼓励，真是太厉害了。对，感谢笑月的笑月小组的汉化，所以我们可以玩到很多一直以来日文非常烂的朋友，实在看不懂剧情的朋友，我们总算能够看得懂游戏在玩什么鬼东西。然后真的是靠自己的脑袋去解谜，不是去看攻略。然后那个哦，对 ，PS3 上面的话， 206还没有破关。然后我们板上应 RC 现在在聊天室里面吧，我看一下他还在不在。等我一下，一个叫 Wiki 的 Wiki 在哪里 ？Wiki 我刚好像看到 Wiki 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一个 Wiki 图图 Wiki 他是但是我从开台到现在就是蛮早就比较熟的观众，对，那就是他愿意提供我一些 PS3 的游戏拿来实况，也不是提供啊，就是他借我玩啊。当然我要把游戏保存然后好了，多一个刮痕我就要买一张芯片子还他。那就是那他借了我几款游戏跟你们讲一下好了，就是首先是战神系列，战神系列的话，那就是 PS Sony 的神作之一嘛。反正战神系列的话，因为我原本想说借三就好了，因为他说三是中文，因为三是中文版的，而且 PS 三新的。但是他说一二三的剧情都很连贯，而且很意外，就是他一二，他的一代，他居然有一代、二代在 PS 三上面的，就是那个叫什么 HD 版嘛，反正我不太知道记得什么，反正就是我现在手头上 PS3 上面有123战神123可以玩，然后还有另外一片就是，也是 PS3 上面独占的作品，叫做秘境，叫秘境探险还是秘境冒险？秘境探险啊，反正你们知道我在说什么、啊。秘境探险，秘境探险的话是有手上有二代跟三代两款，然后好像都是中文版。那还有第三张游戏就是那个是我个人独爱啦，有点旧的游戏。那个是有点旧的游戏，就也是很像战神的游戏，叫做但丁的地狱。前一阵子他刚上之前就是闹的，也不是闹啦，就是讨论还蛮热烈的一款游戏，但丁的地狱。就是因为我玩之前我只有玩过，我之前在 PSP 上面玩过，但是 PSP 真的是超级简化版，画质也很差，连最终 BOSS 都直接省略掉了，就只有小只的，没有大只的可以打。所以我个人偏爱，所以我又借来一次 PS3 版的来玩。PS3 版，那个 Ada 篇有合作了，不晓得更新了没有？我不晓得更新了吗？还没吧？对，但今天的地狱我 PSP 版玩起来就手感算很。